当时觉得这边步道有什么好走的，不过就是一些山啊、草啊什么的，真的是大错特错。因为来了之后发现超级美，真的必来。现在是早上的5点50，我们要出发太平山喽 ，Go Go！Hello， 我是47，我们现在人在太平山上，大概今天早上5点50分就出发了。听说每天早上太平山上都会交通管制，所以我们就很早就出发。然后我们现在要先去买蹦蹦车的票，希望等一下可以买到。哇，其实这个步道超漂亮的。大概1年多前的时候有来过太平山，可是那时候就没有买到蹦蹦车，因为蹦蹦车真的太夯了，而且即使你很早来，也不见得可以买得到。所以这次就是也是碰碰看运气，希望可以买得到。蹦蹦车车站到了，哦，这个是厕所 ，sorry， 这个才是蹦蹦车站购票处了。全票是180，优惠票是120。班次的话，1个小时一班，从早上7点半到下午4点都有。7点半跟8点半通常是给太平山或翠峰湖山庄的人来买，但如果没有卖完的话，也是可以外面的人买。坐最前面，坐最前面。我们现在在这里，分2个方向吧。这边走400公尺主线，哦，好像回去的时候，另一边也可以走。我们现在在这里，应该是这样。哦，这一条也可以，走走看 ，Go Go！ 茂兴国家步道，要吸收芬多精。我们买的牛奶，它整个大膨胀哎，是那个气压的关系吗？蹦蹦车往返的时间大概是40分钟，下车之后呢，会停留在这个步道这边70分钟。像我们是8点半上车，那回程时间就是10点，它都会在购票证明上面有写说你的回程时间是多少，会待在这边走一些步道。然后我当时觉得这边步道有什么好走的，不过就是一些山啊、草啊什么的，真的是大错特错。因为来了之后发现超级美，真的必来。我们刚刚搭完蹦蹦车，现在准备要去观景平台，还有云海咖啡厅看一下。Let's go！ 云海咖啡馆。哇！刚刚在后面这个餐厅买便当，然后你买完便当之后，要在对面的云海咖啡馆吃，然后吃完便当之后，再把便当盒拿去那边丢就可以了。刚刚老板娘跟我这样说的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吃饱饭之后，我们来走这个快木森林的步道，它是比刚刚那个蹦蹦车车站还要更高。听说总长才400公尺，绕完一圈大概是半小时。小老板便宜。天哪！我们刚刚爬一爬，居然看到小鹿斑比耶，而且真的超小只的，超可爱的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我们已经走超过一半了，继续往上走是铁山岭，但是下面一点点的剑琴环那边更漂亮一点。听说是全球28条最漂亮的小径 ，Go Go！ 剑琴怀古步道。这个剑琴怀古步道啊，它的总长是900公尺，往返这样子时间大概是1个小时。大家拍照那种比较漂亮的地方都是在很后面的，会有2个轨道。啊，是这里，是这里。折返的吗？还是吊桥？应该可以走吧。哦，这是可以走的，这是可以走的。
是不会到怕，可是晃晃的呢。你会怕吗？我不会怕。我会怕。那我走回去啊。你不要走那么快。又有一个吊桥了。要走吗？要啊。怎样走就走啊。你 OK 吗？我现在头都往上看，Say cheese！ 加油加油！这边就是最终点。我知道后面原厂本来5.55公里，但是因为台风，后面就坍塌。走完了。建琴怀湖这边也有一个停车场，然后太平山那边也有一个停车场。因为停车场数量也很多，所以停车上其实还算是蛮顺利的。总结来说，太平山是个老少咸宜的地方，可以跟朋友、家人来这里一日游。我个人觉得一天其实玩不完啦，以后有机会会拍其他景点给大家看。那这支影片就到这边咯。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欢迎帮我按赞、分享、订阅，或是推荐给我你们觉得很棒的景点。那我们下次再见咯，拜拜。